Hello， 欢迎回来。今天的视频呢，给大家开箱这个新到的 Temu 包裹，里面有我很期待的一些厨房用品，还有拍摄视频用的补光灯等等。买之前呢，我也对比了本地超市和网站啊，性价比呢确实高出了不少。新老用户输入我的专属优惠券呢，都可以获得一张100元券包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呢是这个胡桃木的小托盘，长方形的，正好可以放一个杯子和一些小点心。网上看照片啊，看得很好看，实物呢拿到手上也确实很好啊，它有点做旧的感觉，做工呢确实非常不错。这样的小托盘呢，可以为日常生活呢增加一些仪式感，分享给同样喜欢木器的朋友们。这个是捆扎窗帘的束带，两个珠子呢有磁性，可以吸在一起，这样把窗帘呢竖在两边，整齐又好看，避免了在墙上打钉子，吸力还是挺强的。它有多个颜色可以选择啊，我选的是一个棕色，我试了一下，用在我们家厚的薄的窗帘上都没有问题，性价比呢还非常高。有同样需求的朋友呢可以看一下哦。这个是一个防脏防水的透明胶带，胶带呢摸起来比这个一般的胶带呢要厚不少，但是呢比我们常见的那种双面厚胶带呢要薄。我们的炉灶和厨房台面之间的缝隙啊，经常需要擦拭，很容易藏污纳垢。用这个透明胶带呢，把它贴在缝隙上面啊，防止食物呢残渣掉进去。这个胶带呢，不仅可以用在炉灶周边啊，也可以用在漏水的地方，比如水池周边，可以起到一个防潮防霉的作用，是一个非常实用的一个清洁小帮手。再也不用担心缝隙里面掉东西或者是发霉了。一卷还是挺长的，可以用很久很久，分享给大家。这个是拆水果的小签子，小眼睛图案的，很可爱啊，是一个小装饰，可以放在小孩的 lunch box 里面，插在草莓、苹果啊等等水果上面，方便小孩子呢拿了就吃，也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小装饰啊。可以给这个 lunch box 的食物呢带来一些趣味性。孩子如果不怎么爱吃水果的，可以试试看。之前呢，我们放在饭盒里面的苹果啊，经常有剩，用了这个呢，基本上每次呢都吃完了。这个呢是我期待已久的补光灯，拍摄做饭的时候啊，光线有点暗，拍出来的效果呢感觉不是很满意，就差一个补光灯。这个补光灯呢有4个色板，可以变换灯的模式。它底部呢是三脚架，而且高度呢不是很高，可以直接放在台面上，这样节省了脚下的空间。这个质量也很不错，可以放心入手。这个是金属抹布，我是第一次看到有这样的抹布，所以呢买回来呢来试一下。手感还是挺软的，跟想象当中啊不太一样，我以为是那种比较硬的这种手感，仔细来看呀，它是金属丝织的，一块呢不是很大，整体呢是镂空的。用了一下之后呢，感觉它比这个棉质抹布呢更有力道，而且呢可以挂起来晾干。如果污渍比较顽固的话，可以卷起来，这样的话力道呢比这个钢丝球呢差不多。因为网孔比较大，而且像布一样啊，更容易透气，可以展开悬挂晾干。对一般日常污垢的话，可以替换这个清洁球使用。大家凑单的时候呢，可以带一个试试看。这个是 iPad 的钢化膜，我的手机呢经常不小心就掉在地上，每次呢都有惊无险，就是因为有钢化膜的保护，屏幕每次都能够完好无损。但是我有一个老的 iPad 呀，它的屏呢就被我摔坏了，还得换屏，非常的麻烦，所以赶紧给我新买的这个 iPad 呢买一个钢化膜来保护一下，以防万一。Temu 上是买手机膜钢化膜的一个最优的选择啊，性价比呢比较高，凑单的时候呢不要忘记哦。这个是一个放披萨的木砧板，也可以做砧板用，它的直径呢是30.5厘米，带有一个手柄，做工还是非常不错的。如果你平时也非常喜欢木质的器具的话，就会知道咱们这边超市里面或者是网站上啊，手工木质的东西的都是挺贵的。其实加拿大木材资源非常的丰富啊，不知道为什么会这么贵，可能就是因为手工费比较贵的原因吧。Temu 上的木器选择非常的多，价格呢要比本地超市或者其他网站呢低不少。这一次呢，我买了很多木质的东西啊。这个是我期待已久的实木的砧板，尺寸呢是34×24厘米，非常的厚实，做工可以说极好啊，拿在手上真的是沉甸甸的。它的拼墨花纹真的非常好看啊，超过我的预期。它底部4角呢还有一个支撑，防止这个砧板啊贴在这个台面上不好拿取。这个砧板呢是硬木的砧板，非常的结实。我对这个砧板质量呢非常的满意，价格呢也比超市里面便宜多了，就是希望有更大一些的尺寸呢就更好了。
这个呢也是一个木制品啊，是一个6边形的木托盘，非常的有趣味性，可以当做杯垫、点心盘等等。自然材质呢总是给人带来轻松治愈的感觉，它的做工呢也非常的好，放心入手，分享给同样喜欢木器的朋友们。这个是一个汽车诊断的小工具，这个是队友买的。Temu上的汽车用品呢很多，大家凑单的时候可以看一下。这个汽车诊断小工具呢，队友也反馈说非常的不错，很好用。这个是 LCD 的节能灯，2孔的。这种2孔的 LCD 灯呢，在这边的 Home Depot 呢卖的很贵的，一个就要6刀。这款节能灯呢，性价比非常的高，买 Temu 的时候呢，不要错过。装上之后啊，也非常的亮，节能省电，质量非常不错，放心入手。这个是一套10件套的螺丝刀，这个也是队友买的。螺丝刀呢是家里必备的小工具啊，原来家里有一套可换头的螺丝刀呢，不太好用了，开始打滑了，还是这种固定头的呢比较稳定耐用。10个一起呢收纳在这个小塑料盒子里面，队友也反馈说呢质量不错，可以放心入手。这个是电动的切蒜器，我家里的电动切蒜器呢用了很多年了，可能是电机到寿命了，时好时坏。因为我用的确实挺勤的，特别适合切少量的蒜，我基本上每周都要用了好几次啊，还真是离不开它啊。不过这款收到之后呢，确实有点小小的失望啊，塑料感非常的强，做工呢也不太好，而且盖子上面呢有塑料的倒刺，这个呢我就不给大家推荐了，属于这次呢买到了一个雷品，用是能用啊，但是做工呢确实有点失望。这个呢是一把木质的尖铲，拿在手上的质量真的是超好啊，它的手柄非常的长，而且这个铲子啊非常大。我个人呢很喜欢用木质的铲子，因为比较静音，而且呢能够给厨房生活啊带来一些温暖。这款质量呢也非常的好，分享给同号的朋友们。这个是一个木勺，短柄的，大小呢可以用来盛米饭，质量也很好。我发现这一次买的一些木制品呢，质量都非常不错。如果你也喜欢木质厨具的话，可以在 Temu 上面看一下，货比三家，看看有没有自己喜欢的。这个是一个塑料的小药盒，可以装1周的分量，非常的小巧。如果外出出差旅行的话，就可以放在包里面，这样的话就不会忘记每天吃保健品了。这个是掀马桶盖的一个小工具，叶子形状的，可以贴在马桶盖侧面用的。不过这款可能是因为我贴的位置不太对啊，贴了几天之后呢就掉了，还是不够牢固，这个呢我也就不给大家推荐了。这个是一个放摄像头的塑料托，我打算贴在窗户上，监测窗户外面的情况。摄像头啊，我怕直接放在外面啊冻坏了，因为我们这里冬天有时候会到-30多度，非常的寒冷。这种摄像头的话，还是放在屋子里面呢会更安全一些。有了这个摄像头的小支架呢，可以贴在窗户上，随时监测窗户外面的情况。少了这个支架呢，还真是有点不方便。这个也分享给同样需求的朋友们。这个是固定植物的一个杆子，棕榈材质的，收到的时候呢是折叠的，它里面有铁丝，可以把它掰直了。我把它插在花盆里面呢，还是非常的结实的。把植物固定好呢，杆子也不会倾斜或者晃动。这个可以用在龟背竹或者绿萝植物上，质量还是不错的，可以放心入手。这个呢也是我这一次选购的一个补光灯，它是竖着放的，带一个3角的支架，使用起来更加方便。它不仅是一个补光灯，也是一个氛围灯，可以放在书房或者卧室的一角，可以变换各个颜色，配套了一个遥控器来调节调色，有 RGB 彩色灯、暖光、白光、多元等等。不仅可以调色呢，也可以调节灯的亮度，非常方便好用，一灯多能。这个呢是一个补纱窗的小胶带，马上夏天到了，蚊虫呢也开始多了起来。如果家里面纱窗有洞的话，先别着急的换，用这个补纱窗的小胶带啊，粘在破洞上。这个一片呢有5小片，不到1加元，性价比呢非常高，凑单的时候不要忘记哦。这个是一个 USB 的无线网卡，我用的是台式机，网卡呢不太好用，时断时续的。队友呢把这个网卡换上之后呢，网就没有再断过，质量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放心入手哦。这个是一个8合1的 USB 集线器，可以插多个 USB， 还可以插这个 SD 卡，用在我的台式机上呢也是很好用，解决了很多的问题，质量也不错，放心入手。Temu上3C 的商品呢非常的丰富，性价比超高。这是一个刷细缝的清洁刷子，
窄窄的黑色的刷毛，手感很硬。这款呢，我没想到呢，质量呢真的超过预期啊，非常的不错，清洁细缝很好用。我用它来清洁扫地机器人的成盒上的缝隙啊，非常的顺手好用，而且用力刷之后呢，刷毛也没有变形，大家可以放心入手。这个是清洁防止水槽堵塞的一个塑料的清洁钩，可以勾起头发丝儿等等。这种小工具呢，有时候缺了还真是不顺手啊。先备一个呢，在家里面有备无患，大家在凑单的时候可以加上这个。这个是我特别期待的白色塑料盖子，一盒呢有10个，它是用在这个 Mason 罐子上。白色的盖子啊，配上透明的玻璃瓶，简单大气，美观实用，可以让平时不怎么用的玻璃罐子马上变成放食材的容器，排列整齐，码放在柜子里面，非常的好取放。这个盖子呢有宽口的和这个标准口的，我这个呢是标准口的，它的质量非常的好，没有气味，非常的喜欢。这是一个收纳好物，不要错过。最后呢是2个小帽的贴纸，因为家里面人对动物毛过敏啊，不能养宠物。看到这个贴呢挺可爱的，可以贴在白色的表面上，比如墙角处、马桶上面，或者是冰箱上面，白色的柜子上也可以，都可以增加一些生活的趣味。这个确实挺好玩的，性价比也很高，凑单的时候带上，小朋友们会很喜欢的。好了，这次 Temu 的开箱呢就是这样了。春天快要来了，又开始了新的种植季节，大家有什么园艺上需要的，可以先在 Temu 上看看。新老用户输入我的专属优惠券呢，都可以获得一张100元券包。所有的商品链接等等信息呢，请见视频说明区和评论置顶。手机观看的话，点击视频文字标题，点更多就能调出来了。感谢您的观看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呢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按小铃铛。祝大家 Temu 购物愉快，健康平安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喽。